这个车发动机异响，同时机油灯也在报警，机油盖打开也不会喷机油。你一般多久保养一次啊？1万公里。老板，我过来上班了。啊，你来了。这是刚招的修车师傅，8000一个月，刚好可以看看他的技术怎么样。那刚好，你来看一下这个车。这车怎么了？机油灯报警。啊，那我看一下吧。我要把这个气门室盖拆了看看。老板，帮我发动一下吧。好嘞。发动吧。怎么回事？应该是机油压力不够吧。机油压力。那直接大修还是先检查机油泵？这个师傅之前该不会是拿提成的吧？先检查机油泵吧。你这机油跑了多少公里了？5000多公里。你这机油都这么黑了，哪能跑1万公里？你这个是什么品牌的机油啊？机油全合成的。你听说过吗？没有，听说过。我也没有听说过。现在机油的品牌真的是太多了。我之前那个老板说这个机油卖的很好，我看他店里都是这个机油。我开修理厂也好几年了，经常会有很多机油的经销商来找我们铺货，有很多不知名的品牌，利润真的很高，而且价格还特别的低，同时还承诺能开1万公里，开个几千公里，机油就黑的不成样子了。我先给你把油底壳拆下来看看吧。哎，老板，他这个是滤网堵住了。我也看到了，确实是滤网堵住了。先把滤网拿出来看看，滤网上都是油泥，这个就是长期使用不好的机油导致的。老板，那我们这里卖的是什么机油？我们这里主要卖的是嘉实多，这几箱是早上刚刚送过来的，空的时候你帮我搬到那边的仓库里面放着。嘉实多这种国际大牌的机油，价格这么透明，应该赚不了什么钱。我们宁愿少赚一点，也不想顾客的车子出问题。老板，问题找到了吗？找到了，你看，就是这个。就这个。发动机异响，机油灯报警，就是这个滤网堵住了，机油泵不上去。这个洗一下不行吗？清洗滤网没用的，发动机里面的油泥还会继续掉落，过一段时间又会堵住。现在还不确定你的发动机里面有没有拉缸拉瓦，有的话就麻烦了。那你帮我检查一下，修好了之后换一个好点的机油，放大品牌的。以前那个机油我就不加了，还是大品牌的机油放心一点。你不懂机油的话，就别花时间研究了，你就记住一句话：不会选油就选磁护，全合成机油，销量第一。你这个车想再多开5年，主要是要保护好发动机内部的零件。我们这个嘉实多磁护主打的就是保护发动机的。哦，有点印象。那个未启动先保护说的是不是这个？你还是了解一点的嘛，就是它。磁护有一个特有的吸附锁合强力保护技术，可以提升50%的磨损保护。简单的来说，它就像磁铁一样，牢牢地扒在发动机内部的关键部位上。油膜保护到位了，发动机没有毛病了，再也不会有抖动、异响、烧机油，10年不大修都不是问题。比不知名的机油好了不是一星半点。那这次发动机修好之后，我就用这个机油吧。没问题。师傅，我们一起给他把发动机拆下来吧。好的。因为这个师傅第1天上班，我必须要盯着。一是看看他的技术怎么样，到底是不是像简历里面说的修车10多年了；二是要观察他有没有安全意识，因为有的师傅修车技术确实很好，但是干起活来毛手毛脚，特别容易出事，一点都不重视安全。发动机已经拆下来了，但是车主等不及就先走了，等我修好了他再来开。这个证实的记号不是很明显，总感觉错了一尺，为了万无一失，还是自己用笔做一个记号吧。皮带也该换了，看起来随时都会断掉。这个油泥都已经快脱落了，可能是车主之前加了清洗油泥的清洗剂，才造成的油泥脱落，把滤网堵住。这
这里面也有好多油泥，每一个油道里面都有很多。钢套摸起来还好，有一点点，这边也有一点点。继续拆解，把发动机全部打散。钢套和小瓦都还好，噪音主要是缸盖上面不上机油传出来的。等一下就把它拿到唐缸的地方，用超声波把油道里面的油泥清洗干净，问题就可以解决了。姚师傅，我看你简历上面一直都是在老家，今年刚来宁波吗？哎，是的，老家那边工资太低了。那你们老家多少钱一个月啊？那提前拿下来就差不多5000多吧。云南大理工资这么低吗？对呀、那你觉得我技术怎么样？在你们这里我一个月能拿多少钱？就按之前说的嘛，8000一个月，偶尔加班。那谢谢老板。这个就先放着吧，我们去把那些磁护的机油先搬到仓库里面放起来。哎，好的。小兰，这里。好的，价格已经谈好了，等会儿不准还价了哈。没问题，你跑这么远，收100块钱正常的。是哪个轮胎啊？前面这个。就是这个轮胎对吧？是的。我先给你把气打满，看一下哪里在漏。好的。把气压设置到2.1公斤，开始打气。才几分钟就打满了，这么快？我给你检查一下哪里在漏气。还好，漏的不是很快，2、3个小时漏不完。你开到我修理厂去，我给你补一下。像这样漏气了还能开吗？没问题，汽车都是真空胎，扎破了漏气的速度都很慢的。只要轮胎里面还有气，轮胎没有瘪，开慢点都是没有关系的。那我先去上班，等我下班了再来找你补胎。那不行，等你下班的话时间太长了，到时候气早就漏光了。你还是赶紧开到我修理厂去吧。那真麻烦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你把你那个东西借给我，到时候没气了我自己充一下。我等一下要出去给另外一个车搭电，借给你我就没有的用了。你这到底是个啥东西啊？又能搭电又能充气？这是一个多功能的应急宝，接上气管的话就可以打气，接上电线的话就可以给车子搭电，而且摩托车、自行车、篮球也可以充气。那像我这个6缸发动机能用它搭电吗？可以呀。那我把电瓶拿掉，你来试一下。你看啊，红色夹正极，黑色夹在负极上。我去启动一下。来启动吧。哎，还真的打着了。你这搭电宝在哪里买的呀？我也想去买一个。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，一共有2个版本。这一款是12代的，正负极不能搭反了，搭反了的话会短路。13代的是这种智能夹子，智能夹子不管正负极怎么接都不会短路，还有报警提醒。2个版本其他功能都一样吗？一样的，充电宝、测胎压、照明都是一样的，而且充满电可以放半年左右呢。哎，对了，有质保吗？当然有，终身免费维修，而且还有30天免费试用呢。用个30天不喜欢了还可以退。那我等一下去买一个，你帮我测一下我胎压还有多少？可以的。刚刚打的2.1，现在只有1.8了。那我能坚持到下班吗？不行，不过我还有一个办法，这个是螺丝钉，可以用来补胎，不过只能临时用。先确认一下漏气的位置，就是这里，把螺丝扭进去看一下，螺丝扭进去之后就听不到漏气的声音了。再碰点泡泡看一下，好了，不漏气了。你这个办法还不错，是谁教你的呀？祖师爷传下来的。今天修理厂来了一辆比较好的车来找我换机油，就是这个奔驰。一看就是经常会停在树底下的。把车顶起来。8个的。
哟，我天，风一刮都刮我身上了，地上也全部都是。这个螺丝是一次性的，是塑料的，需要换掉。但是我刚刚看了这个箱子里面没有，所以只能再给它缠一点塑料袋再装上去了。有人为你买花，有人为你刷卡，也有人风里雨里送你回家。爱情不是哄小孩的那种童话，喝杯啤酒就能永闯天涯。有人弄虚作假，有人装疯卖傻，也有人真的爱你不惜代价。幸福与否并不在于房子多大，一个人也是千军万马。掏点机油出来抹一下密封圈，这样到时候好拆一点。它这个滤芯好脏啊！软件上提示要加6升机油。有人为你买花，有人为你刷卡，也有人风里雨里送你回家。爱情不是哄小孩的那种童话，喝杯啤酒就能永闯天涯。有人弄虚作假。可以了，不漏油，没有看到漏油的地方。最近有人问我，为什么我修车收费这么低，而且广告门头为什么要打马赛克？是怕有人来我这里修车吗？今天我就告诉你们究竟是怎么一回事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车，这个车正在做保养，我们这边收费的是188、288、388，价格越高，机油的等级越高，都是包含机油机滤、底盘检查。其实这个价格我感觉也不算便宜。再来看看这个车，玻璃碎了，需要换一块。一般像这种玻璃我们都是外抛出去的。玻璃店老板跟我说500块钱包安装包贴膜，就是不用我自己去安装，而且他们非常的专业，20几分钟就能搞定了。我给车主报价580块钱，虽然说只赚了80块钱，但是我什么都不用做，就相当于赚了个中介费。再来看看这一些旧电瓶，都是我修车换下来的。比如说这个电瓶进价是300块钱，我给车主报个350块钱。有人说换个电瓶才挣50块钱，我们这里外出搭电都不止50块钱。其实换下来的旧电瓶也能挣钱，像这个100块钱，这个80块钱，越大的越值钱。我们这里最多的业务就是补胎，普通的30块钱一个轮胎，像这个就没法补了，需要换一个新的。一般定价的话，320块钱一个轮胎，我们会给客户报价420块钱。小兰，中午了，我去买饭吧。今天就不打包了，我们一起去外面吃，顺便给大家看看我们这里的生活消费。好的。来，我们把这个汽水带几瓶过去，等会我们吃饭的时候就不用买水了。哇，这个可口可乐喝起来真过瘾，口感清爽，甜度也刚好。你是在哪里买的呀？这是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的，一单还不到9块9呢。我还囤了好多小饮料，好喝又便宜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，或者点评论区就能买，还有超多优惠券限时发放，抢到就是赚到，就在评论区，先到先得哦。走吧，去看看这边饭店消费怎么样。好。我们已经到饭店了，这是一个很普通的饭店，这里面有炒菜有快餐，我先点几个快餐。老板，这个土豆丝多少钱？5块。哦，帮忙来一碗，挺便宜的。好，放在这上面。这个多少钱？15块。要一个这个吧。这个15块。这个鸡肉是多少钱？10块钱。哦，好，谢谢。我再点一个炒菜。帮我炒一个吧。这个米饭是自己打的，想吃多少的话打多少。刚刚老板说这个15块，这个10块，这个5块，这个是13块，加在一起是43块，还挺划算的。老板，米饭多少钱？1块钱一个。我们4个人吃饭才花了47块钱，
这整个区域的消费都普遍比较低，所以我们修理厂收费也不会很高。再来说一下我们这个门头为什么要打马赛克，因为我之前开了2、3个修理厂都没有打马赛克，到后来都已经倒闭了。所以我吸取到了很多经验，之前视频流量好的时候，会吸引很多车主过来修车，有的100多公里过来，你说有这个钱，在哪里修不了一个车？还有一些是过来玩的，不是来修车的，有一些明明车子没有问题，非要让我给他检查一下，还有一些是买了我的油膜去除剂的，非要开个几十公里过来，让我给他清洗一下玻璃。首先出现这种问题，其实是粉丝对我的喜爱，我也能理解。但是粉丝过来，我招待不过来，招待不周，就会从铁粉转为黑粉。所以我有尝试过多招几个修理师傅过来接待，但是我每年都会有几个月时间是流量比较差的时候。流量差的时候，基本上没有人过来修车，所以就会亏钱。一开始的2个问题已经给大家回答完了，谢谢你们对我的支持。小兰，你快过来看一下，我们这个货车熄火就打不着了。我来试一下，熄火了打不着，这种情况不是最好修的吗？启动没反应，喇叭是正常的。你有没有用万车宝检查过？货车万车宝也可以用吗？这个是汽油车，只要是汽油车都可以使用。你先用万车宝检查一下吧。检测出来一个故障，系统电压低。我找到问题了，就是电瓶坏了，就是这个电瓶桩头腐蚀了。小江，你去修那个车，这个车我来修。它这个电瓶桩头腐蚀都将近1半了，先把电瓶桩头打磨干净。打磨好之后，准备用焊锡浇筑。我用铁皮做了一个模具，刚好可以套在电瓶桩头上面，把它拧紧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浇筑电瓶桩头了。小兰，这辆车不踩油门打不着。不踩油门打不着？我来看看。确实打不着，用万车宝给它检测一下。把万车宝插在车上，添加车型，添加成功了，2007款的现代，点立即检测。确实检测出一个故障，故障码是怠速控制系统故障，结果出来了，是怠速马达坏了。你去把怠速马达拆掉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这款万车宝检测很准，它这里面还有很多功能，深度检测、数据流、蓄电池检测、保养灯归零，这里还有节气门积碳检测，100公里油耗也可以看。有需要的粉丝可以在我视频左下方购买。我切了3个没用的电瓶桩头，给它融化一下，等会倒到模具里面让它定型。把融化的锡倒进模具里面，撒点水让它加速冷却一下。已经冷却了，把模具拆掉。还是挺牢固的，就是有点高，给它打磨一下。好了，现在用万用表测量一下电压，电压有点低呀，只有9.68伏。现在给它充一会儿电，大概10分钟就好了。电瓶已经充好电了，现在装回车上测试一下。抹一点黄油，防止下次再腐蚀掉。然后把电瓶桩头装上，螺丝扭紧。上车可以发动了。OK。小兰，怠速马达我拆下来了。嘿，大家好久不见！最近我买了一个皮卡车，我带你们去看一下。这段时间生病了，我看评论区下面有好多人说我生小孩了，其实不是的。这个皮卡车的事故还是挺严重的，全车没有一块地方是好的。车斗变形了，车门变形了，机盖也变形了。不过我今天不打算修这个车，因为还有一台宝马等着我去维修。这个车发动机坏了，但是小刁师傅他不会修，所以就放着等我回来。我先启动发动机，听一下它的声音。
它这个发动机噪音很大，里面有哒哒哒的声音。小兰，我的万车宝检查过了，故障码是凸轮轴位置故障。反正是发动机里面坏了，我们先把发动机拆下来吧。先把车开上举升机，先给它把电瓶的电断掉。这款车的电瓶在后备箱。打开机盖开始拆发动机。休息了半个月，身体也恢复的差不多了。这个空调已经没有冷媒了，全是空气。然后把车顶起来，先拆上护板。可以看到油底壳在漏油。现在把机油放掉，它这个机油很黑，需要换了。然后把排气管拆掉，传动轴也要拆掉。再把车放下来拆轮胎，把刹车风泵用铁丝吊起来，然后把小车车推进来，把固定发动机的螺丝全部拆掉。OK 了，发动机已经掉下来了。小兰，快点来帮我看一下，我的车油耗特别高，而且排气管有股汽油味道。这种情况多久了？我买过来就这样。二手车吗？有没有亮故障灯啊？没有故障灯，有故障灯我都不会买。你先不用着急，我用万车宝帮你检测一下。先把万车宝插在车上，接口一般都在主驾驶的下面，然后用手机打开万车宝，添加你的车型，添加成功就可以检测了。有一个故障，3元催化转换效率低。你的车应该是没有3元催化，所以油耗高，有汽油味儿。不会吧？你的电脑会不会不准？我的车都没有亮故障灯。我帮你看看吧。你这仪表被人处理过，正常来说，打开钥匙就会进入自检模式，所有的故障灯都会亮一下。但是你的发动机故障灯没有亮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我可以去找他吗？当然要去找他，一个3元催化好几千块钱呢。那你能不能把故障码截图发给我？我现在去找他。可以的。对了，你的万车宝在哪里买的？都可以检测哪一些故障。这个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。像万车宝主要是针对车主使用，所以价格不贵。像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安全气囊、节气门、电瓶都可以用它检测。这个价格还可以，我要是早一点买的话，就不买这个车了。拜拜。现在发动机整个都落下来了，打开看一下是哪里的问题。它这个链条好松。先给它把链条拆掉，然后把缸盖抬下来。有2个气缸燃烧不好，烧机油，气门发黑。再检查一下缸套，有一点点拉缸了。先把发动机和变速箱分开，然后把油底壳拆掉。在油底壳里面发现了好多铁屑，还有铁末。过来看，问题找到了。3缸的连杆是晃不动的，2缸的连杆间隙很大。把连杆拆掉，取出小瓦。小瓦磨损很严重，都起槽了。现在把活塞捅出来看一下。这个活塞也受伤了，3缸和4缸的活塞环都是口对口，所以烧机油。曲轴也坏了，它这个发动机问题还挺严重的，链条也坏了，活塞连杆也坏了，反正大修治百病。小兰，外面那个长城炮怎么办？长城炮明天再修吧，今天晚上可能会下雨，把它盖起来。那边扯一下，往那边扯。今天小兰出院了，我打算把这个车修好去接她。新的发动机车主已经买过来了，我先把它打开看看。这个是合格证，这个发动机是原厂的。先把它的飞轮装上。现在把进气管装上。它这个发动机之前烧机油，现在排气管里面都是积碳。
这个涡轮增压是新的，车主说是3000块钱买过来的。它这个3元催化里面也有很多积碳，都快被堵死了。你们看，像它这种情况去年检的话，肯定检不过，尾气排放不合格。还有就是多多少少会影响一些油耗和动力。等我修好之后，再让车主使用几瓶这款3元催化清洗剂就好了。先给它装上去吧。这个发动机本来是打算维修的，但是维修的价格也不便宜，所以车主直接换了一个新的，新的质量会更有保证。现在可以把发动机装在车上了，一个人确实有点不好弄。然后安装机脚，发动机固定好之后，剩下的就比较简单了。剩下的就是把半轴轮胎装上。现在把空气滤芯和电瓶装上，差不多就可以发动了，希望不要出什么意外。防冻液差点忘记加了，汽油也忘记了。发动机已经全部装好了，现在可以发动测试了。汽油味有点重，给它加一瓶3元催化清洗剂。这个加进去之后，它会顺着油路经过发动机高温燃烧，把附着在3元上面的积碳分解掉，然后再从排气管排出去。但是积碳多的话，就需要多使用几瓶。一般2万公里路建议使用1瓶，5万公里路建议使用3到5瓶，10万公里建议使用8瓶或者更多，1瓶兑1箱油。清洗干净以后，车开起来就会比较有力，油耗也会降低。这个产品是小兰一直推荐的，你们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购买。现在我就开这个车去试车，顺便去医院接小兰。每一次难过的时候，就独自看一看大海。小调，这个是谁的车？这个就是换发动机那个车呀。你身体恢复的怎么样了？不能剧烈运动，医生说要休息几天，这几天休息场靠你了。到家了。这车没问题了，让车主来检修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。之前一直想把这个坦克300的底盘升高一点，但是价格太贵了，一直没舍得花钱。现在我感觉有必要升高了。我买了4根沙溪减震器，10400，还包括2根加强上摆臂，还有1根加粗的直推杆。现在我把这些都给它装上去，然后去把山上那辆车给它拖下来。老板说这个减震器装上去之后，我的车会升高2寸。我先用卷尺量一下现在的高度，前面是87.7。后面是90厘米。现在我看看把这些都装上能升高多少。先把轮胎螺丝松掉，然后把车顶起来，把轮胎拆掉。这3个都要换，放一个安全灯。先把小吊杆拆掉，螺丝还挺紧的，再跟着转。这个小吊杆拿不掉，需要把另外一个轮胎顶起来才能拿得掉。用撬棍往下撬一点，小吊杆就可以拿出来了。现在拆上摆臂。这颗螺丝很长，需要把机盖打开才能拿掉。小兰，苹果，你马上去配那个？快下来耍！你在做嘛子啊？我等会儿茄子废几对这减震器。你会减震器，哥哥厉害的。你现在有没有时间？有时间帮我去看我的茄子啊？你家茄子嘛，你的啦？你走了，帮我去看了。我要茄子在太阳晒晒配的，老滑的。要不我等我给你买一家，帮我装下去嘛。其实国家不要犯新狗，直接翻新一下就可以了。啊，哥嘛发现个家。苹果，叫你还真进货，直接印国家塑料镀金修复液就可以了。一般卖修漆跟扯发子都得印。你看到了，我印一遍等你看。把修复液倒到海绵高头，然后再悄悄的镀抹均匀。我就都整改过一块，等你看效果。你看，我是不是现在好新？你个的嘛，看上去在游园，我们得水产系统好的吧？
估计不是油，是镀金。这些改过之后，你得修这个随便抹起都没得油，而且用水洗不脱，可以用刷子刷，也可以用毛巾擦。这些改过之后看起来还是药的，你看我没骗你吧？涂抹上之后会在表面形成保护结晶，保护塑料不会氧化发白，不会被酸雨腐蚀。这个反应剂效果还可以，在哪里买的？你不是关注过我吗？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，粉丝们也可以去看看。这款塑料镀金修复液，像反光镜、雨刮机浴板、车门内饰板、轮胎都可以使用。如果是这种 SUV 车型，塑料板比较多的，建议拍2瓶，1瓶可能不够。而且这个涂抹一次可以管1年，大家可以放心。你把过敏反应剂给我了，他自己的保管车子的全部反省一下了。哎呀，对，那我去修车子去了，还有个现在3条等我哎。现在我要想办法把这颗螺丝取下来。这颗螺丝真长，终于拿出来了。现在把上摆臂拿掉，还是这个红色的好看。这个还可以调节长短。爷爷问我在干什么，我跟他说我在修车。轻松拆掉一根减震器，把新的拿出来。这一个相当于2000多块钱，我们来看看它有什么功能。这个是氮气瓶，这个可以调节减震器的硬度，有8个档位。这个弹簧的高低也是可以调的。这2个我看起来都是一样高，看不出来是哪里升高了。我先装上看看吧。羊角太重了，需要2个人帮忙。对，再用力带点，好，有的，进去嘞。把螺丝扭紧，洗手吃饭。今天的饭菜都是我爸爸做的。现在安装上摆臂，把它塞进去。现在穿这个最长的螺丝，穿这颗螺丝必须要有1个人帮忙。这个小吊杆暂时不能装。现在更换另外一边。这个支架固定在这个位置，氮气瓶固定在支架上面。由于减震升高了，平衡杆也需要升高。这2个是平衡杆的垫块，现在顺下去把平衡杆拆掉。垫块装上之后就可以安装小吊杆了。现在都装好了，看看颜值怎么样？把轮胎装上，看看到底有没有升高。现在前面2个减震器已经全部装好了，但是现在天马上就要黑了，那个人还在山上等我们，所以我现在要先去把它拖出来。先来看一下这个新的减震器装上去之后到底有没有升高。现在是94厘米，之前87，现在升高了7厘米。好了，我现在要去救援了。确实高了很多，估计话说有点偏，要做点智能定位。